苗栗竹南工业区内有塑胶工厂疑似容器爆炸引发火警，火舌在风势助长下一路往北延烧，包含紧邻的资源回收厂，总共有3间工厂被波及，而狭长型的厂房更增加了救援困难度。厂区内还堆放了塑胶原料以及易燃物品，让火势猛烈，还夹带大量浓烟遮蔽了整个工业区，在好几公里外都可以看到黑烟直窜天际。幸好火警并没有造成任何人员伤亡，但业者估计财损至少5000万。用盐水、用清水打不掉，因为是塑胶原料，我们现在改用泡沫灭火。红红烈焰从铁皮屋窜出，火舌夹带大量浓烟不断往外扩散，不但笼罩整个竹南工业区，连在几公里外都可以看到黑烟直窜天际。火场不断传出爆炸声，包含资源回收厂和塑胶工厂都堆放大量易燃物品，而且现场强风助长火势，而厂房又都是狭长型，增添救援困难。产品、半产品、塑胶粒，总共加一加最少有1000万，烧掉了。遭到波及的塑胶工厂业者指出，刚开始看到隔壁厂房冒出黑烟，紧接着就听到爆炸声响，火势一发不可收拾，延烧到隔壁2家工厂。由于目前年关将近，周末刚好加班赶工，但大量原料连同数十台机具都付之一炬，可说是损失惨重。泡沫灭火需要时间，它的火很不好灭，需要大量泡沫机覆盖住。所幸整体火警没有人伤亡，消防人员花了好几个小时才逐步将火势控制扑灭。详细起火原因和责任归属还有待进一步调查厘清。记者张英杰苗栗报道。